这是咱们一个粉丝啊要求的，为他这台挖掘机加装一个原装的声阻啊，咱们现在给它装上去啊，这是它的声阻，装到这个丝感挖掘机上面啊。来，我们试试搬一搬，能不能搬得起来啊？试试这个多重。有，哇塞，70多斤啊！大概在